生活在越来越热的地球上，如果人类有幸存活，历经太阳变成红巨星阶段，会面临什么遭遇呢？一般当我们处在40-50度的高温环境中，会很难受，因为已经超过人体37度的体温，恐怕会造成体内调节系统失控，无法散热，危及性命。如果依据温度和湿度算出热指数，只要数字超过40，就会产生热伤害的高危险性，容易引发热中暑而休克。更何况是在红巨星表面接近地球，地表高达上千度的时候，人体器官根本承受不住。体温是37度，但是皮肤大概36度，所以如果外界的温度超过36的时候，就没办法散热。那最敏感的就是脑部了，所以中暑最先受损就是脑部，可能会昏迷。其他的器官呢，就好像在热水里面煮一样，所以肾、肺、心脏、肝脏都会有问题。人体器官耐不住高温的破坏，当环境温度不断升高时，就像被关在烤箱里。如果把温度调到43度，来看看和人类一样同是恒温动物的大鼠，体温会怎么变化？它体温大概可能会上升到41，甚至更高。然后它的血压刚开始可能是慢慢偏高，但是到一定的时间点之后，它会呈现一个低血压的现象。短短半小时内，大鼠从正常体温36.5度上升到40度，接着打开风箱散热。就算温度快速降到29度左右，大鼠的体温还持续攀升，到达40.9度，因为体内器官已经被高温破坏。大鼠它其实是跟我们人一样，都是一个恒温的一个哺乳动物，所以它可以模拟类似我们人体在高温底下的一个器官破坏的一个现象。那最明显的刚开始可能是这个肠道。因为肠道它相对来讲，对热跟这个休克它最为敏感。那其他的像肾脏、肝脏、肺脏、心脏，其实都会影响到。不管外在温度有多高，一旦热伤害已经达到热中暑的等级，大脑就会变得昏沉、恶心、胡言乱语，同时肝肾会衰竭，血管内皮扩张，心肺水肿。脑部血流量也不断增加，最后恐怕抽搐、昏迷、休克而死亡。难以承受的高温将吞噬地球，就在太阳变成红巨星的阶段，这时候地球大气层被濒死的太阳摧毁，太阳外层继续膨胀，让太阳处于极度不稳定的状态。亮度起伏变化，激烈跳动。每次跳动，它就损失更多质量。最终，太阳外层的气体爆发，抛到太空，绚丽绽放，成为行星状星云。我们身体上的血啊、头发、眼睛啊、那个手指啊，都经过好多代的恒星的用这样子的物理过程来产生。我们就是行星的子民，这一点都不开玩笑。被抛到宇宙的太阳外层气体将成为星球形成的材料，提供创造生命的条件。至于太阳核心却变得更炙热，形成白矮星，慢慢冷却，最终冷却到光度不能被看见的黑矮星，从此隐没在宇宙的黑暗之中。结束生命的太阳让尘归尘，土归土，新一代的恒星和行星生命也因此又开始诞生。